父母的叮咛应该我想到我最初入行的时候了。我是大概十八九岁加入当时 TVB 的训练班，然后父母的印象就是说娱乐圈啊很复杂啊，你这么年纪小啊，可是他也让我选择我自己喜欢的东西，然后他们的叮咛就是说不要走歪路，好好的做喜欢的事情就够了。还好我这些年下来遇到的人都挺好的，我觉得吸引力就是你是什么样的人你就会吸引来什么样的。我也觉得有吸引力法则。年轻的时候老是觉得所有的事情父母的这些叮嘱也好叮咛也好听到耳朵里就是都不会切身的去体会到他们所叮咛的这个真正的含义，直到亲身经历了这个挫折挫败以后你才能真正的这个去体会到他们说什么。所以现在就是我的感受更深的是我现在是当爹，我也是、啊、也就是现在特别体谅到父母当时对咱们说话的那种心情。是，但是你又知道你怎么说都不如他亲身经历一下。对，要让他们试试看。是的是的，跌倒过知道哦原来会痛的。是的是的，我妈就说寒打底来，我就从小怎么我打球我都是穿个大裤衩，冬天我也是穿个短裤。我说没事，我就挺好的呀，我火力壮，我小伙子。然后现在老寒腿，就是很怕动，很怕动。哎，你们被打过吗？当然打过呀。我就有一次，被我爸就是一巴掌，啪，那五个手印。是为什么呢？是因为我带着我弟弟去抓蚯蚓，然后我们俩回来之后，我们俩全身泥巴，全身要被打一个大巴掌。不是，他肯定不是因为泥巴，是怕你们危险，对，掉水里，就那么一次，一辈子就那么一次。哇，这种算狠吗？那我好不幸啊！就我是属于小时候我爱玩嘛，就是也是爱打游戏，反正就是那种属于那种。就在家里打那个小霸王去了无穷啊，那个就一直打那个，然后打到那个我妈一摸回来一摸电视好烫这样的，加上好厉害。然后就是因为主要是我打游戏，我成绩小时候也有不好的时候，我妈就说你成绩不好你还打游戏，要有小时候打断过那个尺子，哇，就那个木尺子打断过。尺子还好吧，你这还有更严重。我还有更猛的，有那个晾衣的那个棍子啊，以前是那种不是实木的，那种实心木的是不会断的，就是它韧性很好那种木头的一根。打你吗？对啊，你这么乖还打你？没有，也有叛逆的时候，上初中那会儿比较叛逆。开始了，笑话这都，成年就是。花花世界，鸳鸯蝴蝶，能管的尽量管，真的好听哦，虽然有点没必要，但是觉得是好听的，是我很奇怪，我还想听哦。好，你上去就这么唱，好，我唱你死定。你是爹，何苦要上青天，不如温柔童年。啊，那句话是那句词是在人间你是爹吗？在人间就是爹的，没错。啊，真的词是这样吗？对，在人间你是爹。爹吧，在人间已是爹，何苦是我亲爹，就大概这个意思。这个鞋子就是一下就能知道你是几码的鞋。我40。那你算脚小的，是不大。你呢？我还3940的呢。对呀、啊、你也不大，说明我还有上升空间。有的，现在有一种就是医美嘛，它是可以就是再加一节骨节，咱们骨节不是两节嘛，咔嗒就这样子嘛，下面就一加两节嘛，现在可以腿变成三节的，咔嗒咔嗒咔嗒，他的腿可以这样子啊，多一整节这样子多出来，然后咔咔像跪在那边就像叠被子方的，就走路的时候就这样。好酷哦，那个好酷哦，走起路来我跟你讲好舒服的。哎，有两个膝盖先，我跪我又跪。是，就对长辈也表示尊重，有时候跪得很深，跪得都自己起不来，我跟你讲。好残忍。像骆驼都是这样的，是不是？咔咔，对，两下咔咔咔，爸爸咔咔咔咔，哇。跪爸爸妈妈就一节。对呀、啊。对，跪爷爷就是就两节，对。
玩什么？月亮。哇，好好玩哦！让我们每天贴个月亮，因为它长毛挺甜的，跟我没什么关系吗？好好玩哦，嗯，好好玩。而且这个月亮那么 low。哇，我们的节目组真的好贴心哦，好莫名其妙。每人都要贴一个吗？每人贴一个啊，随便贴哪里都可以啊。鸡哥，你这个太下面了。哎 ，OK 了 ，OK 了，但也很特别啊。牙上啊，太拼了吧！来，毛毛贴一个。我脸已经很满了，往哪贴呢？贴人中，贴人中。人中啊，人中贴的是。不是，还是红色的，像流鼻血了。是红的吗？我不行。太适合你了，真好看。到底长什么样啊？我一进门是手机去了。贴鼻子吧，鼻子行。嗯，贴这还可以啊。牙上啊。哎，不行。我看看吧。看看。好恶心。我看看。差一点，差一点。哎呦我的天！小心吸进去。哎，别吸啊，别我是傻子吗？我吸进去了。他时常那种声音，我还蛮喜欢的。哎，肉嘞，快下来！我还没发现你这两边更大颗，好漂亮的耳机哦。OST 的江湖还在继续上演，且待各位少侠携佳作登场。